朋友们，我是汇点生活的李秋月。今天我们聊一个很多海外华人朋友关心的话题：2026年美国护照作废和强制退籍的传闻是真是假？如果您手持美国护照或绿卡，看到这类消息难免心头一紧，担心身份安全和未来计划。互联网信息纷杂，不少内容为吸引流量夸大其词，反而制造焦虑。其实，与其被动恐慌，不如主动厘清事实。今天我将基于多年观察，从法律与政策角度，带您理性分析这一传闻。美国移民体系有其稳定性和法律依据，护照突然作废等说法缺乏依据。但近年来政策调整确实存在，部分人群可能面临身份审查或税务申报等方面的义务。关键在于分辨哪些是谣言，哪些是真正需要留意的合规事项。别担心这么复杂的事说不清，如果您或家人正持有美国护照或绿卡，请一定耐心看完。我将从美国移民法原则、近年政策倾向和真实案例出发，带您看清传闻背后的真相，并详细梳理5类人的不同情况与应对思路。相信看完后，您会对身份安全有全新、清晰而笃定的认识。在进入主题前，若您关心海外身份的长远安稳，请先点击下方的订阅按钮关注汇点生活并开启通知，这样就不会错过未来更多关于国际生活、法律政策的实用解读了。如果喜欢我们分享的内容，请在评论区输入1，这是对我们持续创作最温暖的支持。好了，我们进入今天的主题。首先，我们需要彻底弄清楚一个最根本的问题：所谓的美国护照突然作废和强制退籍到底是怎么回事？为什么每隔一段时间就会有类似的消息冒出来，让华人社群格外紧张呢？从最基础的法律事实角度来讲，道理其实相对直接。一本美国护照的有效性，首先取决于它本身是否在有效期之内，这是技术层面。而更深层的是持有这本护照的人的美国国籍是否依然有效。根据美国法律，国籍的丧失是一个极其严肃且程序复杂的事情，绝不是移民局可以随便发个通知就单方面作废的。它通常与一些非常特定的、严重的行为相关联，比如自愿且明确地宣誓效忠他国，在外国军队担任要职，参与针对美国的叛乱或间谍活动等等。所以，突然作废这个说法本身就带有强烈的情绪渲染色彩，不符合法律实践的基本逻辑。但是，为什么这类消息总能引发波澜呢？这就引出了我们需要更深、更远、更整体去看的层面，国际形势的变化和政策执行的倾向。我们可以把美国的移民和国籍法律体系想象成一个庞大的，有时会缓慢调整方向的巨轮，它有着坚固的船体宪法和法律原则，但船长和船员执政当局和执法机构会根据天气国际环境和海况国内舆论，在某些航段上执行得更严格，审查得更仔细。近年来，大家普遍感受到的是，在国家安全、税务合规以及移民福利被滥用等方面，这艘巨轮的探照灯确实照得更亮了，核查的网眼在某些领域收得更紧了。这才是所有传闻背后那个真正值得我们关注的风向变化。根据我这些年的观察和案例总结，有5类华人朋友确实更容易被这股更紧的风吹到，或者说需要格外审视自己身份状态的稳固性。大家不妨对照一下，看看自己或家人是否属于需要特别留意的范畴。第一类，税务记录存在重大问题的隐形公民或永久居民。这一点可能很多朋友都听说过，但它的严重性可能远超我们的日常想象。我们可以把您在美国的身份、公民或绿卡想象成一份与这个国家签订的特殊契约。这份契约赋予您权利居住、工作、福利，也明确赋予了您义务，而依法如实全球申报纳税就是其中最核心、最不容含糊的义务之一。美国是全球征税国家，
这意味着无论您的收入来自美国、中国还是世界其他任何地方，只要您是美国税务居民，原则上都需要向美国国税局申报。问题就出在这里，有些朋友，特别是长期在中美之间穿梭，主要生意和资产都在国内的朋友，可能会疏忽或者抱着侥幸心理，没有如实申报海外账户、海外收入或海外持有的公司股权。您可能觉得国税局远在天边，查不到那么细，但如今在全球金融账户信息互换的框架下，很多信息正在变得透明。当您的隐形资产和收入与您在美国申报的微薄收入形成巨大反差时，这就像在一片宣称贫瘠的土地上，突然被卫星发现下面埋着巨大的油田，想不引起注意都难。国税局不仅有权利追缴巨额税款、罚金和利息，在极端严重的欺诈案例中，他们确实可以将案件移交给移民局。作为考量您是否良好道德品格的一部分，进而影响您未来的入籍申请，甚至对已入籍者，理论上存在因在入籍过程中隐瞒重要事实而被挑战国籍有效性的风险。这绝非危言耸听，而是已经发生过的真实法律案例。第二类，长期离境，与美国失去紧密联系的绿卡持有者，这一点是绿卡朋友们的头号隐形杀手。您可以把绿卡永久居民身份理解成一张有条件的永久居留邀请函，这个条件就是您需要把美国作为您的永久居住地。移民法里没有规定一年必须住满多少天，但它有一个非常核心且模糊的概念，叫做放弃永久居民身份的意图。如何判断呢？移民局和海关官员会看您是否与美国保持了紧密联系。哪些算紧密联系呢？比如，您在美国有固定的住所，不只是邮寄地址，有直系亲属常年居住，有稳定的工作或生意，每年按时在美国报税，拥有美国的驾照、银行账户、信用卡等。反过来，如果您绿卡在手，却常年住在国内，在美国没有房子、没有工作、没有家人，每年只是象征性的入境几天，您的报税记录显示您几乎没有美国来源收入，那么在海关官员看来，您这张绿卡的目的可能就只是为了维持一个进出美国的便利通行证，而不是真正意义上的永久居住。当他们认定您已放弃了在美国永久居住的意图时，他们有权在您入境时要求您签署放弃绿卡的表格，或者将您转送至移民法庭，由法官来裁决是否终止您的永久居民身份。这就是一种实际意义上的被退场，虽然不是法律条文中的退籍，但对持有者来说，结果同样是失去合法身份。第三类，通过欺诈或不实手段获得身份，并留有隐患的人，这条路的风险是根子上的。我们可以把通过合法途径申请身份比喻成盖一栋坚固的房子，每一份真实的材料，每一次真实的经历都是一块扎实的砖。而通过欺诈手段，比如编造政治庇护故事、伪造工作经历、办理假结婚等等，就相当于在房子的地基和承重墙里用了朽木和泡沫。当时看起来，房子可能迅速盖起来了，您也顺利拿到了身份，但这个隐患就像一颗定时炸弹，永远埋在那里。为什么现在特别危险？因为随着时间推移，信息技术和数据核查能力在飞速进步。当年可能蒙混过关的细节，在今天的数据交叉比对下，很可能漏洞百出。更重要的是，政策风向趋严，对于过往案件的追溯和复核也在加强。一旦移民局在日后可能是您申请公民时，也可能是在一次普通的背景复查中发现当年申请材料中的重大不实之处，他们不仅可以拒绝您当下的申请，更可以启动程序，撤销您当初基于欺诈获得绿卡，进而可能影响已获得的公民身份。这是一个秋后算账的过程，法律术语叫做撤销。对于这类情况，法律的容忍度是最低的。第四类，在入籍后，行为上表现出效忠他国，优先于效忠美国的人。
这一点对已入籍的公民朋友尤为重要，也最容易产生误解。入籍时宣誓效忠美国，这不仅仅是一句仪式性的口号，它是有法律内涵的。所谓强制退籍，在法律程序上，很多时候与自愿放弃国籍的行为认定有关。哪些行为可能被解读为自愿放弃呢？法律列出了一些明确项，比如自愿在外国政府担任公职，自愿在外国军队服役，除非是义务兵役，主动 formally 宣誓效忠他国等。对于我们华人来说，一个需要微妙把握的领域是，在母国担任一些具有政治象征性或需要宣誓的职务。比如，如果您在入籍美国后，回国担任了人大代表、政协委员等公职，或者在某些需要宣誓效忠中国宪法和国家的机构中担任重要职务，美国法律就有可能将此视为一种自愿获取外国国籍或宣誓效忠外国的行为，从而启动对您美国国籍有效性的质疑程序。这并非说一定会导致国籍丧失，但它会开启一个复杂且危险的法律审查流程。另一类是高敏感科技领域的研究人员，若涉及技术转移，也可能从国家安全角度面临严峻审查。这不仅仅是移民法问题，更触及了国家安全法的红线。第五类，完全依赖公共福利维持生活，且早期身份文件存在疑点的长期居民。最后这一类，关乎社会福利体系的公平性。美国的社会安全网旨在帮助真正陷入困境的居民，它的前提是诚信。如果您在申请某些基于经济状况调查的公共福利时，隐瞒了在海外的事实资产或收入，这本身就构成了欺诈。更关键的是，如果您在最初申请移民时，作为担保人的亲属收入并不高，而您却在短时间内就开始长期申领各类政府现金援助、医疗补助等福利，移民局可能会回头审查当初您的亲属是否具备法律要求的担保能力，那份经济担保书是否有效。如果认定担保无效，且您已成为公共负担，那么根据相关法律，您的身份也可能会受到挑战。近年来，公共负担规则虽几经调整，但其核心原则及移民不应主要依赖政府资助，一直是政策考量的重点。如果您或家人属于上面提到的任何一类情况，都一定要引起足够的、冷静的重视，因为这已经不是简单的传闻问题，而是关乎您身份根基是否稳固的现实法律风险。好了，了解了这些潜在的风险点，我们就要进入关键的怎么办环节了。恐慌解决不了任何问题，基于清晰认知的积极行动才能带来安心。接下来就给大家梳理最核心的3个应对思路，一个根本原则，2个具体行动方向，多管齐下，才能筑牢我们的身份安全网。3个筑牢身份安全的核心思路。思路1，夯实根本。税务合规是无形的定心丸，我们前面已经分析得非常清楚，税务问题不仅是钱的问题，更是法律信誉和道德品格的试金石。想要从根本上消除最大的潜在风险，关键任务就是让您的税务记录清晰、完整、合规。这就像为我们身份的大楼进行一场彻底的结构安全检测和加固。具体该怎么做呢？首先，心态上要从躲避转向面对。如果您过往的申报存在遗漏或疑虑，最危险的做法就是继续隐瞒。我强烈建议您咨询专业的、精通中美两国税法的会计师或税务律师，他们的角色就像一位高明的建筑结构工程师，他们能帮助您评估现状，通过合法的程序，如利用流离国外者豁免条款，或参与国税局的自愿披露计划等，对以往的疏漏进行补救性的申报和合规化处理。自愿披露计划，您可以把它理解成一个主动自首、争取宽大处理的官方通道。虽然可能需要补缴税款和一定的罚金，但它能极大程度地避免刑事起诉，并且从移民局的角度看，这展现了您主动纠正错误、遵守法律的诚意，是积极的加分项。相反，
被动等到国税局通过信息交换查到您，那性质就完全变了，处罚会严厉得多，并且一定会留下不良记录。所以，税务合规不是一个可选项，而是维护身份安全的必修课和基石。把这件事情处理妥当，您就卸掉了背上最重的一个包袱。思路2，主动维系，用紧密联系编织身份的安全网。针对绿卡持有者，对于绿卡朋友，对抗放弃居住意图指控的最好方法，不是去背诵法律条文，而是用实实在在的生活痕迹，在美国编织一张证明您心在此地的安全网。这需要您有策略、有记录的行动。您可以定期做这些事情，并注意保留证据。第一，尽量保持每年在美国居住的时间，虽无法定最低限，但通常建议不少于半年，并且居住地址要稳定，最好能拥有或长期租赁一个住所。第二，在美国保留活跃的金融生活，使用美国的银行账户进行主要收支，持有有效的美国驾照，拥有美国的信用卡并常用。第三，至关重要的一点，无论如何，每年都以税务居民的身份，准时向美国国税局申报全球收入。这份税表是证明您与美国财务联系的最有力文件之一。第四，让您的直系亲属配偶、子女主要在美国生活、读书，这比任何解释都更有说服力。第五，如果条件允许，在美国参与一些社区活动，拥有一些社会关系。当您不可避免地需要长期离境时，比如回国照顾年迈父母，请务必提前做好准备。您可以申请回美证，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文件，它提前向移民局报备了您的长期离境计划，并表明您有返回的意图。同时，在离境期间，尽量维持上述的联系，比如继续用美国地址报税、支付美国住处的账单等。记住，当您再次入境时，海关官员有自由裁量权。您的从容以及能随时出示的证明文件、税单、房产证、家庭照片、回美证等，就是您最好的通关文牒。思路3，专业评估与规划，看清脚下的路，提前规避险滩。面对复杂且可能涉及历史问题的身份状况，最大的忌讳就是自己胡乱猜测或听信非正规渠道的建议。此时，寻求专业的法律评估是至关重要的一步。这就像在迷雾中航行，您需要一位熟悉这片海域所有暗礁和潮汐的领航员。我建议您，如果对自己属于前述哪类情况有疑虑，或者身份获取的历史比较复杂，应该预约一次与资深移民律师的正式咨询。在这次咨询中，您可以坦诚的律师有保密义务将您的经历、担忧和盘托出。一个好的律师会像一位老中医，通过望闻问切帮您诊断出潜在的风险点在哪里，是税务问题、居住问题，还是过往申请材料的问题。然后，他们会根据您的具体情况，给出量身定制的治疗方案，可能是建议您启动某项法律程序来固化身份，可能是指导您如何收集有力证据，也可能是为您规划一条更稳妥的长期身份路径，例如，在适当的时候申请入籍，因为公民身份比绿卡更稳定，但前提是申请过程必须毫无瑕疵，特别是对于过往可能存在瑕疵的朋友，律师可能会建议您采取以静制动的策略，即除非必要，不再主动触发任何移民申请，如更新绿卡、申请入籍，以免惊醒系统，引发对过往记录的复查。同时，他们会指导您如何规范当下的行为，避免增加新的风险点。记住，专业的法律意见虽然需要付费，但它能为您提供的清晰方向和风险预警，其价值远非金钱可以衡量。这笔投资买的是心安和长远的安全。除了以上3个核心思路，还有一些重要的原则需要融入我们每天的思考。好了，最后有4点特别提醒大家。1. 信息甄别重于收集，请以美国国土安全部、移民局、国税局等官网信息为准，警惕自媒体夸张标题，勿为点击率而焦虑，回归官方信源是关键。2. 维持现状，尝试最佳选择。
若身份清晰合规，无需因传闻盲目行动，避免画蛇添足的操作，稳扎稳打过好合规生活就是最好防御。第三，以家庭为单位审视身份安全，确保配偶、子女在税务、居住等方面与主申请人步调一致，避免出现短板影响全家。第四，绝对不使用欺诈手段解决历史问题，这是底线。如有遗留问题，必须通过合法透明途径补救。诚实长期来看代价最小。希望今天的分享能为正为身份问题感到不安的您带来一些踏实和方向。我们的初衷并非制造焦虑，而是希望通过理性分析与可行路径，消除因信息不明而产生的无谓担忧。当您看清风险，知道如何前行，便能从被动的焦虑中走出，成为从容的主动规划者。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内容对您或您身边在海外奋斗的亲人朋友有所帮助，别忘了分享给他们。这份分享传递的是一份安心。也欢迎大家订阅我们的汇点生活频道，点亮小铃铛，这样就不会错过我们未来关于海外生活、法律常识、资产规划的更多干货分享了。在这里，李秋月陪着大家一起，在世界的舞台上走得更稳、更远、更安心。